大哥，几点了知道吗？不知道。11点了。你这几天天天 PUA 我，忽悠我这么多天，你不给我个解释一下，你我不管你今天你不上去把我衣服给洗了，你走不了。哎、首先放开。哎、你别扒了，再扒了我骑车给你砸了。你让我走行吗？不行。烦死。现在割掉就割掉了，这两天你这是进修去了呀，现在是换你来 CPU 我了，把我 CPU 都给我干烧了啊！割掉就割掉了，没有人没有我这个人，你是不是可心了、啊、不然我是谁？你给我看看你腿毛，来证明一下你是不是可心。走开。有腿毛啊，是可心啊，怎么变聪明了呢？那就不好，走吧走吧，给你洗去。哎呀，命苦啊！后续需要先到这儿就不拍了，然后后续需要 VIP 再拍给你们看，他洗衣服的样子太可爱了，不能随便给你们看。洗衣服也要付费了吗？现在？拜拜，拜拜。